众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广良邪魔渺无踪影。先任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，物理明就，通晓人情，辟此异端，分别异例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，玩物丧志，完人丧命，借此寓意，勤奋耕耘。若存二心，明满暗骗，狡诈偷客，欺逢愚蒙，比见弱小，视钱如善，依附压平，利令自分，患则反省，事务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谋虑，占为己有，对仗万生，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事虚拟，佛家译文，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，克取正言，难辞下所，文二庄容，文道明聪，陈良审查，心诚敬未敬，十恶勿尽，斩草除根，去除浮躁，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喜，暗示无欺，恶目慎独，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，无义而刚，有道而正，法笑白水，一生清净，一生洁清，名不伤察，直不逆诈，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，奉公正直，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，见以修身，以汤罪己，贼作罪人，不信欲说，行无偏执，视听圆动，合乎中庸，无领凡罪，非软显化，修身阐释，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，过无惮改，不有二心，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己，道化家庭，父子子孝，人间美景，孝贤文帝，泽民德风，曾植三神，克主地吉，房乡正清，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，文王定性，枯竹生神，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，奉为圭内，老少皆能采于亲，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，严明for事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，同气连枝，常枕大备，兄有弟恭，亲有义坤，袁氏家训，告诫祖孙，得留后辈，家言义行，婆媳着礼，妇德有事，鸡肠鸟肚，姑嫂不灵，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
离间兄弟非是其先。夫合互胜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相见如宾。其舌必端，不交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会中。神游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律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离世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逢。今人城中，国有真祥。争霸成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精诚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无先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坦诚，不污德平。枕戈待旦，精进不懈。泛言直练，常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几数粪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秉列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先尘不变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平水，千古常在。星斗巍峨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信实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节，所付一诚。孟祖信善事端之发。新北义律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配义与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廉。书无困苦，历19载。汉贼所握，心在朝廷。威慑利诱，不入蜀命。饮水吞毡，不昧忠心。资格孔明，殚精竭虑。急功近瘁，只求前忠。忠存义守，内臣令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坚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夜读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蜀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贼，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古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军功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公堂仔细，八卦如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真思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宣真菩萨。过人仰瞻忠义精神。忍无忠义，日常边朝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죄不义，余欲殆尽。无亲则愤，无度则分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练发
言行，是车是错，砥砺琢磨，速读八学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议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贫。真谛妙理之君彼垂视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无某真经日日持诵，主敬纯诚必有感应。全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珍贤。心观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诚心。腰志不生魔当不日，太和元气驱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易灾成祥。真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原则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无某真经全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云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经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与心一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千灾勿乎时刻守。一刻再刻，三刻四刻五刻六刻七刻八刻九刻十刻守。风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武灵三帝，拈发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悟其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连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遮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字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弘法显神通。扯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驾祥云去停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
说服蓝眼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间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往阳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时刻，1刻再刻3刻4刻5刻6刻7刻8刻9刻10刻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长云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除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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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以上佛学道德到此结束，感恩感恩师领任执掌各位前贤，好，大家晚安。感恩领任慈悲，感恩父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典传师慈悲。一起参与今天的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各位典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啊，各位前贤晚安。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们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晚安。文师晚安，领任晚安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再见，再见了。哦，陈领任到泰国了。哦，晚安晚安。哦，感恩啊，晚安晚安，再见了。